欢迎来到新闻和活动频道，请订阅和分享已更新有关当今最着名明星的最新信息。金鸡奖表彰，雷佳音发福，王一博变帅了，范丞丞是需要注意一下了。金鸡奖终于是要开启开奖的环节啦。虽说这几年影视剧行业中的诸多重要奖项被众多网友纷纷打上了注水的标签，可是毋庸置疑的是，大家对于顶级水准的奖项依旧极为重视，即便存在着较大的争议，然而最终真正能够登上至尊宝座的演员，其自身的实力总归是能够被提及的，毕竟也意味着娱乐圈的风向标，而且这些演员常常能够在极短的时间内实现咖位的显著提升。此次第37届金鸡奖颁奖典礼着实让大众期盼已久了。既然提名者表彰仪式活动已然开启，那么此番就让我们尝试着管中窥豹，看看各位入围的演员处于何种状态。入围最佳男配的王骁来了，此次王骁凭借其在三大队里马振坤这一角色，获得了金鸡奖的提名，极有希望能够斩获该奖项。王骁的状态相较于之前那可是好了极其多。他那油亮的背头发型搭配着全黑西装，显得既干净利落又意气风发。即便并非直面拍摄的原图，依旧能够看出王骁的面部状态存在一定程度的疲惫憔悴之感。存在于央视6套所拍摄的提名者说当中，王骁的面庞沧桑感显著增强，也不清楚是不是在为新戏做筹备。与王骁展开最佳男配角角逐的还有白客呢。与王骁相较而言，白客的状态着实要好上不少。毕竟他相较于王骁要年轻10岁，那36岁所呈现出的成熟与傲气，让白客显得更为帅气了几分。那红色的气韵着实能够对人起到滋养的作用，就连那所谓的人夫气质都显得越发娇俏起来。此次白客凭借年会不能停而入围最佳男配角，这使得众多观众颇为惊喜。他的演技在内的娱乐圈着实难以被模仿，不知白客此番能否击败王骁与王传君，让我们拭目以待吧。除了年会不能停止之外，我们一起摇太阳也堪称近些年来极为难得的一匹亮眼的黑马电影。该影片既没有顶流明星的加持，也没有一线大咖坐镇，其定位仅仅是极为普通的剧情片。未曾想到的是，这部电影竟然成功地捧出了2位青年演员。此次彭昱畅也获得了金鸡奖最佳男主角的提名。他年仅30岁便能和内地喜剧界的领军人物沈腾齐名，着实颇具本事。很明显的，此次彭昱畅的出场在一定程度上还是较为低调的，造型方面并未展现出显著用力的迹象，身着黑色的衬衫搭配 oversized 垫肩西服外套，头发亦是简洁的3-7分，看上去好似并未怀有对影帝大奖势在必得的强烈野心。看起来彭昱畅仿若略显疲惫，他脸上的那些沟沟壑壑未能得以遮盖。简约的妆容造型好似加重了松弛的感觉。需要提及的是，彭昱畅的面庞具有较为明显的幼态感，他所穿着的那身衣服看上去就如同小孩偷偷穿上了大人的西装。不明确下次是否还能够再度推出一部极为杰出的作品，从而使其一举成为青年演员中为数不多能够担当领衔主演的影坛顶级流量。鉴于我们一起摇太阳在口碑以及票房上都颇为出色，那么其中的女主角李庚希自然也就享受到了一些益处。此次她身着带有小香风风格的外套，并搭配短裙出席活动，那简约的鸡毛头反倒显得颇为清爽利落。然而脸庞两侧的2绺刘海却将那精致的五官给遮挡住了。镜头一拉远，哇那鞋子竟然如此之大，幸亏身形较为匀称，一双修长的腿致使人们在无意间便忽视了脚上这双尺码超大且略微显得粗拙笨重的玛丽鞋。
年仅24岁之时，李庚希已然与同年龄段的00后小花呈现出显著的差距，乃至能够超越不少95花了。一边凭借超越以及漫长的季节成功入围飞天奖最佳女主角奖项，另一边又凭借我们一起摇太阳斩获金鹿奖最佳女主角的荣誉。此次再度仅差了一步就登上了金鸡影后的宝座，其未来充满了值得期许之处。从李庚希的状态情况来看，他对于能否获取奖项并没有过度的感到紧张，在现场更是坐到了彭昱畅的身旁，这着实让 CP 粉们开心不已呀。范丞丞在演艺圈里的发展态势着实极为强劲，第一部拥有明确姓名的电影乃是风头胜过马力的人生路不熟，第二部则是与沈腾齐名的《飞驰人生2》，两部电影径直飞升至金鸡奖最佳男配角的范畴与观众见面。试问当下的流量男星，又有谁会不想成为范丞丞呢？仅从现场范丞丞的情形来看，想必是受到了舆论的波及。在小巷人家正处于热播之时，网友们的绝大部分注意力都集中在了他身上。这位哥哥就连路演宣传活动都已然陷入了自闭状态，参与金鸡奖之际也是情绪低落，双手往后一背，弯腰驼背，且双腿也未曾完全伸直。不过其面部的状态还算不错，毕竟才年仅24岁，具备如此优越的资源，并且还有老戏骨引领着，那么他的演技理应能够逐步得以提升。话说回来，哥哥参与这类大型活动，最好还是要留意自身的仪态，毕竟有各个角度的机器在架设着，那腰板好歹的挺直些呀。化妆老师也别吝啬粉底液呀，脖子与脸色之间的色差看着着实有些滑稽可笑呢。倘若此次范丞丞真的能够直接斩获最佳男配角奖项，那么粉丝或许就能提前迎来如同过年般的喜悦了。王一博也来了，相较于范丞丞的那种落寞状态，王一博简直可以说是全场之中最为璀璨夺目、熠熠生辉的那一颗星。在参与金鸡奖颁奖典礼之时，其造型相较于以往显得更为简洁且大气一些，看起来终究是利落且精神了不少。尽管整张脸依旧处于肿胀的状态，但在眼神中却能够察觉到一丝笑意，眼睛里绽放出了光芒。仅27岁罢了，依旧是笑起来更为帅气。与他一同进场的大鹏导演着实是神采奕奕，斗志昂扬。既然身为顶流，那就理应展现出顶流该有的样子才对。对于王一博的到来，各家媒体可谓是全力以赴，把最极致的待遇统统展现在了博哥的面庞之上。从后脑勺一路延展至侧脸的线条，接连拍摄了诸多未经修饰的原图，正面也增添了黑白滤镜，从而使其呈现出更为独特的质感。不得不说，照片中的王一博的确颇具影帝所具备的那种气质呀。王一博于内场自然是坐在了主桌的位置上，与身旁的林保怡愉快地交谈着，开心的嘴巴都咧着不停地笑。需要予以说明的是，林保怡此次同样是影帝的热门人选之一。已然59岁的她，尽管脸上皱纹十分明显，五官相较于之前似乎并未发生太大的变化，其演技经由时间的精心打磨变得愈发精湛。作为那极为少数一直顽强坚持到现今的早年香港娱乐圈实力派演员，着实是非常值得一个影帝级别的大奖。除此之外，呼声更高的毫无疑问当属雷佳音。倘若没有意外情况发生的话，雷佳音现今已然可以被称作是内地影坛的领军人物了。一部人世间让他瞬间就成为了双料视帝。于电影领域之中，从悬崖之上一路延续至第20条这接连4部张艺谋的大片，他从配角逐步发展为男一号，更是凭借自身的卓越实力展现在观众面前，进而成为影坛里独一无二的
一线中生代男演员。那场这位哥哥很自然地与王骁坐到了一起，不知他俩能否都将大奖揽入怀中。当然，在与雷佳音展开对决之际，还有沈腾的存在。然而在女演员这一方面，马丽可谓是独树一帜了，不得不再次对张艺谋的业务能力深感钦佩。他不但具备极强的指导影片的能力，在挑选演员方面的眼光更是极为独到且锐利。此次马丽身着一袭白色的套装，将优雅与高贵完美展现出来。她所展现出的气势恢宏，仿佛对于影后之位已然是势在必得，着实令人赞叹呀！纯粹凭借自身的能力，全然无需借助沈腾的光辉，就能够与沈叔叔在巅峰处相见，着实太给喜剧人争脸面啦！已然42岁了，脸部存在瑕疵本就是很正常的事情，在没有呈现出过度保养痕迹的情况下，显得自然且经得起考验。那大气的长相圆润饱满，确实非常不错。当下参与此活动的几位演员，其实只不过是些用来开胃的小菜罢了，更多的明星尚在路途之中。仅仅是几位的登场，就已然让那些尚未观看的观众对尚未正式开场进行热场的金鸡颁奖典礼生出了一定的期待。尽管今年电影票房的表现不太尽如人意，然而依然有杰出的作品崭露头角，并且还有顶尖的导演以及实力派演员始终坚定地坚守着阵地。看到他们汇聚一处，我认为电影市场也增添了几分暖意，并弃掉一些流量艺人。实际上今年的金鸡奖着实颇为精彩，雷佳音与沈腾展开对决，究竟谁能够更技高一筹呢？马丽能否如其所愿顺利斩获影后大奖呢？倘若雷佳音和马丽双双斩获奖项，那么赵丽颖的最佳女配角会不会与之失之交臂呢？第20条能够包揽3项大奖吗？或许某位小花亦或是小生有可能会出人意料的夺得冠军也说不定。对此，小伙伴们有什么看法呢？欢迎在下方评论区留言，和大家一起分享讨论吧。